的愁，这一次握紧命运绝不低头。天黑已难受，无谓的梦等谁成就？风雨聚散，孤帆摇曳的浮游。身份在荆棘中，孤身有花朵，鲜艳被刺破，却让我渡边界上出逆风飞翔的轮廓。穿过心的万物生长，就算梦被忘，抚平汹涌的巨浪，冲破心的深山跌宕，有勇气抵抗，拥抱宿命的印章，为爱才有光，为爱肆意疯，穿过心的万物生长，有勇气抵抗，拥抱宿命的印章，为爱才有光。三夫人，夜里总听见老祖宗您咳嗽，苏嬷嬷耳背，我这几天就在这儿睡，好伺候您老人家。老夫人，您看见外头院里了吗？哎呦，纸丫头弄的连个下脚的地方都没有了。前几天啊，秦姨娘踩着个果子，差点摔了个屁股墩儿呢。秦姨娘那人啊，一向是慌慌张张的。我呢，不是要告纸丫头的状啊，只是这都忙活了几天，全家上下团团转的，可是只见钱出去，没见钱进来。再叫她指使下去，恐怕都要打水漂呢。我啊，知道她要打什么算盘。我以前也是经商的，最知道这个买卖不好做。虽然是新鲜吃食，可是在皇都里，上到皇亲国戚，下到平民百姓，也是见过吃过的，哪能被这个小玩意儿唬住呢？咱们呢，一没有招牌，二呢没有正店，三没有老客口碑，这怎么卖呢？你说是不是？老夫人，老夫人，老夫人已经睡下了。还改不改了？姑娘，这方子准能成。不过我们要怎么带到城里卖呢？这放上一会儿便粘住了。从前跟着祖父出行，路过九夷之南，见人断发纹身，围坐饮食，他们也没有筷子啊，借用这竹签穿起，在火上烤熟，很是方便。那咱们庄子什么都缺，就是不缺这竹子。这个办法好。这个好看，像大珊瑚串似的。福豆，你给它起个名字。我来起。这是你做的吃食，自然是你起。四夫人说像珊瑚串，但我也没见过。我小时候总爱玩担子，就是这样红红圆圆的。不如就叫它蜜袋吧。好。那明天先做个30-50串，拿到城里去叫卖试试。我们去卖啊？姑娘，这沿街叫卖挺丢人的，你还是口约去。那银川、福东，你们去。姑娘，您吩咐我的事儿，再脏再累，我绝没一个不字。可这沿街叫卖，实在是……原来你们都觉得为难啊。花灯啊，扎我是能扎，但是如果要是卖的话，咱可赶不上人家冯记灯笼铺还有那廖记灯笼铺。咱用不着跟他们比，我们不卖。啊，那行那行。钟叔，你请按照这些图纸做就行。这是花灯，但是这不是年不是节的。你做这个干嘛呀？
还用说，我已经开始盘算这一串能卖几文钱了。福东做这一锅可不容易呢。夏夫人，哎呀，大姑娘，论理呢，大伙儿一团高兴，我是不该来扫兴的。只是我还是得说句不该说的话。这猴渣子呀，滋味应该还不赖，可是咱们这里呀，成日间连个鬼都不来。纵然能做出花来，能卖给谁去？大姑娘是有铺子开门迎客呢，还是有门路寄卖呀？还是三夫人想的周到。那依三夫人看，有什么办法呢？我能有什么法子呀？总不能像你之前卖桃符似的，当街支摊儿啊！哎，三夫人的想法竟然跟我心里想的是一样的。这死丫头，怎么自打掌家说话声气都变了？这铺子啊，门路我是都没有，所以这几日我每日都进城，用眼睛去看。去看过街人数、个人花销，那数出什么来了？明天是咱们开张的第一天，咱们要赶在放学时候堵在学堂门口。咱们花家带醉，不宜太过招摇，所以呢，咱们就以这个花朵为招子，2两作伴，谁愿意去啊？啊？大姑娘可真是会说笑啊！以咱们家的门第，莫说灵儿他们了，便是一个小丫鬟，哪一个是不要脸的？沿街叫卖，名声还要不要？以后还嫁不嫁人呢？这三夫人啊，又说到我心底去了。迎春报下。咱们把灯笼戴在头上，遮蔽面目，算不得十分招摇。卖红果的是礼花猫、八耳狗，谁知道是咱家女眷？哎，你别撞我呀！我没一会儿。你说咱们这方法能行吗？走啊，快点儿！我也不知道呀。哎，来了，我快去，你去，你快去，我不去。哎呀，你，啊！你让我呀，小猫，小丽雨。蜜袋儿，好吃的，你尝尝。给我要不要尝尝？好好吃！哎，不白吃啊，一会儿是要给钱的。哎，待会儿我管家来给钱。你们福东和鲍夏出去3个时辰，共带回来117文，45入，进账的1/10归你们2个，算作工钱。谢谢姑娘。给。拿着，愿者有份，多劳多得，想必大家也都服气。要不是你扯着我袖子，原本我又没扯你，我又不知道。横竖日子都长着呢，钟叔做的花灯也还都多着。哦，对了，钟叔的手都被划破了，我该给他也送礼物去。走，我们去看看。带蜜袋儿，酸酸甜甜的蜜袋儿。
今天倒是热闹啊！哎，这嚷嚷什么呢？哦，我脑袋戴的什么呀？是怪稀奇，好像是卖果子的。走看看去，你看那个。三，走。清楚。蜜袋儿，酸甜甜的蜜袋儿的。哎，我抢！你干什么？抢我的钱！哟，这谁的钱啊？啊我，那个，你钱不要了？这人看上去也没那么穷凶极恶。要，谢谢。我呢，他挡我道了，我不是帮你，你别误会。不是帮你，你别误会啊。这泡红果泡得我手都发白了，您瞧瞧。来，你也擦擦吧。好。大嫂，你干嘛去了？我也帮不了什么，就去帮种蔬菜的才动动纸，涂了涂浆糊，动了不够用了。哎，外头满地的红果还不够啊，还要搬进屋子里。哎呦，大嫂、二嫂，你们凑什么热闹啊？哎呀，有什么办法呢？要不然李哥的纸笔钱打哪儿来啊？一个个的，都掉进钱眼里了。秦姨娘呢？死哪儿去了？她呀，一大早就钻进灶房里了，是吧，大嫂？姑娘啊，咱这辛苦日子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难道要摆一辈子摊儿啊？先忍一忍吧，要到下一步，至少还要摆上3个月。我们要让皇都百姓都记住咱们花季这句话。3个月啊！姑娘，你让我听了这事儿，别说他3个月了，我再干他3年。走。谁呀，那么讨厌？是姬修斯，我知道他是谁。走。啊！这玩意儿太碍事儿了。不嫌丢人了？姑娘，我想好了，这挣钱有什么丢人的？打今天开始，我就不带这玩意儿了。走。感情您不知道啊，那花家那帮丫头那花样不是一般的多，我还特意跑到他们摊位那儿看。哦，我主要是担心吧，花家这帮余孽借此生事儿，咱不能不谨慎的点儿。我都看了，他们那招贴上就没印花字，就印了一朵小花的图案。所以我就说吧，这花大姑娘啊，这个确实心机。你说为啥不写个花字呢？一来花家获罪啊，不便顶个明晃晃的花字儿；二来雇主都是些小孩儿，你说印个图案他们也好记。四婶，您说我说的对不对？就这？啊？你说了这么半天，就没买2串来尝尝？您不会也想吃那红果吧？我妹妹想吃。他们老早就卖完了。你妹妹也喜欢吃啊？不是，你30圈跑完没有啊？没啊。那还不去？啊，四婶，那个案头还有好多工作，我去办事了。
哎，这张桌子不好，明日换张小些的。是。来，燕西，坐过来。还记得以前，黄伯父您政务繁忙，那时候用膳只一张矮桌摆在旁边，您一面用膳，还要一面考我功课呢。那个时候你个头拔得特别快，长手长脚的，嘿，就窝在那么小一张桌子旁边陪着我。长青，还是把那张茶台搬回来吧。朕同燕西以后还要那般用饭。是。伯父年岁大了，吃不了太多的腥膻，你要多吃啊。鹿肉，我记得你最爱吃。我也记得，您教过我猎鹿，在围场里生好火，然后直接割肉饮血。唉，如今伯父都上不得马了。来，燕西，自从你接管七秀司以来，做得很好，只是人头落得少了些。伯父也知道，你是为人宽厚、做事有分寸的孩子。不过，当杀则杀，这样会免去你日后许多的麻烦。侄儿知道了。这人老了就是爱说教。说了，吃吧。啊。哎，你母亲的事查得如何了？还没有眉目。吃吧。2文，快来，来，你拿好，谢谢。跟我来一个。 2文，来，谢谢。2文，来，拿好，谢谢。谢谢，谢谢。我也来一串。给。哎，谢谢啊。 羞死的人！这就算是阎王的小鬼来了，钱也照省。哎，来，别插队啊！老夫，那人是七秀司察子，之前与你有过过节。啊，难怪看起来这么眼熟。过日子，看他刚才那眼神，恐怕是认出你了。幸好没有为难你。 多亏你。你怎么来了？我听说杨柳街有新果子卖，招子上还画了一朵花。那要糊口，总得冒冒险。可做生意总是这样藏藏掖掖也不是办法。那要看宫里那位给不给机会了。我倒想问他个明白。不说这个，你尝尝，这说不定是你那日摘的呢。 你这么怕酸啊？之前我没吃过。那你等3日再来，等我们做了新的甜果子，你再来吃。弟弟，我想吃这个。老板，果子多少钱啊？1文1个。来1个吧。就1个啊？孩子，吃吧。 爹爹，你也尝尝。爹爹不爱吃，你吃吧。郎君留步。1文2个，这是补的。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。哎呀，到我们了。真好吃。谢谢，谢谢。哎，你说这民间的寻常父子是什么样？大概也是像现在这样。 一面吃饭，然后听一些说教的话。哎，我也真是老糊涂了。民间的情形，你又如何知道？身在皇家，哪有寻常百姓那种柴米油盐的福气呀？你能常常进宫，陪伯父吃个饭就足够了。
这么做买卖，真的不会赔吗？成本小，赔不了。那过2日有了新的甜果子，劳烦帮我留一份吧，就用你们印了花的纸包起来。好啊，是要给家里人吃吗？给我伯父尝尝。你看，夫人挖个果核，跟绣花似的。快干活吧！给我看看，给我看看，我求要，这个我看过了，可爱吗？太可爱了！3、4、5，这是哪来这些鸡呀？呀呀的！已经买回来了，手脚可真快。我是谁呀？这要等他们长大了，咱岂不是都有鸡蛋吃了？侄儿说，咱家总买鸡蛋鸭蛋吃，花销也不小，不如自家养几只，也当个消遣。哎，这有多少只啊？哎呀，别往前看，你可别弯腰，小心肚子。宝珠，这个，哎，我看看，拿来我看看。明珠，福灯。哎，你拿了多少？跟从前在府里是没得比，可总比上月强得远了。哎，你跑什么呀？给我瞧瞧！你别缠我了。我告诉你，有一个人最多。啊？谁啊？这有什么可卖关子的？自然是福东啦。那不，拿了整整有1贯呢。要不是福东，哪有这些竞争？他比旁人分得多，倒也是应当应分。哎，宝珠，我看看你多少，我不管别人，我看一下你到底拿了多少呢？你给我看着点儿。好个直丫头，猪油蒙了心的小蹄子，竟只打发老娘半贯钱。哎呀，真是下心了。哎呀，走走走走走。夫人，那小蹄子正在偷东西呢，您看我抓他个现行。先别声张，我自有计较。好看，嘿嘿。赶紧摘吧，摘完早点回家。啊，回家还有好吃的呢。把这些给祖母，祖母说你看这个长得真好。花姐，你怎么来这儿了？有事，刚好路过。你们摘什么呢？哦，前几日铺子的点心卖得好，福东心里有了底气，就跟我说啊，
摘这种青叶子来给面团染色，吃起来满口清香。我今日就偷个懒，不出摊。那回头我可得尝尝了。哎，你前几日说要带着一些点心给你伯父，府东做了一种蜜糕，又香又软，我祖母和苏嬷嬷都爱吃。你明日来杨柳巷，拿些给他尝尝。却之不恭，需要帮忙吗？不用，你养家糊口的人哪需要你帮忙啊？明日见。明日见。这是什么？京中有一条杨柳街，专做浆水果子，这是他们新做的蜜糕。黄伯父久在宫中，难得尝尝这寻常百姓的口味，我就带了一份。妍希，齐秀司本就俸禄微薄。伯父，这只要5文钱一份。5文钱？朕还没尝过5文钱的果子。好吃，很黏，你也吃一块，来。陛下，奴婢也想讨一块尝。哎呀，这妍希给我买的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去。哎，陛下，献王殿下来了。参见父皇。见过殿下。听闻父皇近来胃口不佳，这瑞鹤楼的果子冠绝皇都，儿呢特意命他们的大厨给做了开胃的果子，还是热的，给父皇尝尝。拿回去吧，朕没什么胃口。世子，这果子是花家人做的吧？殿下可真是目光如炬。前几日才听闻，那一门罪妇不知悔改，竟做起了小商贩。这样的东西，怎么也敢带进皇都啊？管他什么花家还是草家，几个寻常妇孺做些寻常点心而已，有何不可？我觉得妍希说的对，他们既然舍了颜面，做起商贩，那就自甘堕为草民了。燕公，你就是心思太窄，才会在意。父皇教训的是。殿下，这果子扔了。是。且慢，扔了多可惜啊！帝回京不久，还从未尝过瑞鹤楼的点心。世子还真是好胃口啊！多谢兄长。哎，你怎么也不出声啊？怕打扰你看书啊。看书解解闷嘛。你解数数题来解闷儿。这书很有意思的。看看这个。瑞鹤楼的点心，这东西很贵的，你买的？别人送的。你拿回去研究一下，知己知彼，取长补短吧。福东一直想见识一下瑞鹤楼的点心，但是舍不得买，好像这一份要半罐。这个恐怕不值得。哎，看这天色啊，怕是又要下雨。这些果子我只能拉回去自己吃了。放下，赶紧把这个收起来。哎呦，不行啊！带起来，带起来！这东西可不能扔。
哎呀，这怎么下这么大呀？停车！把花家的摊子砸了。是，把他给我砸了。是什么事？这位才是东家。这位客人着急买点心啊，包圆可以，小车可不卖。 哎，姑娘，你别。这位客官，这一车点心是1贯钱，请问现钱还是挂账？郎君莫不是没带够钱？这么大，找不开啊！不用找了。郎君真是阔绰。你搞什么鬼？吃好了您再来。还不快包起来！ 看什么看？还不走？走！你可知那人是谁啊？净做些吓人的事情。不知道。啊，算了，不知道也好。 不尝尝吗？腻味儿，很甜，挺好吃的。真没想到你竟想出这样自污的法子，同那罪妇厮混。自污？不然呢？若非自污以求自保，难道你图的色相？倒还真不是。哼，怪不得你讨父皇欢心。 如此行事荒诞，不顾议论，怎像是基于权柄的野心之辈啊？恐怕父皇也是这么想的吧？殿下说是就是吧。楚元熙，你不知道我有多羡慕你。我知道，当年黄伯父教我识字的时候，你常捧着笔墨，眼巴巴地往里面看，这些我都知道。 不过我确实跟你不一样，因为我不是皇嗣。无论我洁身自好还是自污，没差别的。就像这道疤，它永远也落不到你的头上。殿下还记得齐如海吗？怎会不记得？是条好狗，却因你而死。 是，可殿下可知这丝竹案是何人所为，又是何人指使齐如海污蔑我？不是我。满朝上下可多猜是你。哼，这么说，是无论如何也洗不清了。
好啊，那便是我。我知道不是你，因为只有那个人的话，能让齐如海心甘情愿的去死，能让你战战兢兢，让我离面自正，永离北地。原来如此。原来竟是如此，顾妍希，真没想到，原来你也这么可怜啊！殿下何必说这种丧气话？你我皆有所失，亦各有所得吧。不喝点酒吗？我从不饮酒。顾衍公，你活得可太累了。彼此彼此吧。如此想来，我等生在皇家，过得倒连寻常百姓也不如，有国无家。人生如寄，想来注定是要漂泊的。你想啊，这在街上的乞丐，牢中的盗贼，尚有所信所爱，而你我，果真有吗？今日所言之事，算我欠你个人情。今日你我什么都没有说过，又要回宫？回灵王府。既然你不爱吃，我替你分担一点。王爷回来啦！瞧，这是吃什么呢？王爷，是希儿给我买回来的点心，他都忙成这样了，还记得带点心回来呢。你看，王爷，要不要尝一尝？好。好吃吗？怎么，希儿又出门去了吗？啊，听说是在宫里陪嫁，无官无职的，竟也忙成这样。齐如海死了，宴席不见人影。原来是这样。这个老家伙，把我的儿子放到了见不得阳光的地方。夫人，这几日啊，我就盯着这个小贱人呢。每隔3日，他就把偷来的蜜糖交给外贼转手。下一回是什么时候？多半在明日夜里。黄毛丫头管家是提傀儡上戏场，还少一口气儿嘞。明晚上，我要叫他把掌家的账本乖乖给我送回来。你且看着，什么叫蛇打七寸？好你个小缠路！姨娘，我……你这个丧了良心的小贱人，吃了狗胆敢吃里扒外！你们都出来！这是怎么了，三嫂？大嫂，你还被蒙在鼓里啊？这丫头快要把咱们这点子家当全卖了。夫人，夫人救我！三婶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这个丫头偷了煎红果的蜜，黑灯瞎火约了人往庄子外头送。你怎么也出来了？小心动了胎气，快回去。他们没事，回去。他呀，是你们长房的人，我呢就不好发落了。现在改你掌家，你倒说说，该怎么办呀？
陈露，你说话。奴婢该死，任凭大姑娘责罚。若真有此事，还责罚什么？撵出去便是了。你不辩解，也该告诉我们是为什么。回大姑娘，我的母亲常年要吃药，从前用我的月钱便足够了，可自从咱们到了这里，大姑娘，奴婢是一时糊涂啊。哎呀，大姑娘还是太年轻，那大嫂又是个菩萨啊，难免管不住屋里人的。哎，是，三嫂，就是侄儿他太忙了，他每天要安排家里人的饮食起居，又要亲自到街上监管生意，这晚上回来算账呢，还要算到半夜，难免会有纰漏的。哎呀，可不是，那7个头8个手，管不过来的。哎，这禅诺，哎，又是大夫人您的人，哎，那纵然大姑娘知道这个事儿了，那哪有和老子娘拉下脸的理呀？这如此说来，你们主仆二人倒是早有成算。你回去。哎呀，二夫人，不是我说，那若还是3夫人管账的话，绝技不会出这样的事儿的。哎，大姑娘，你说对不对？老夫人说了，大半夜的听见这里吵吵嚷嚷的，有什么话不妨去他那里分辨个明白。侄儿，你问。福东，禅露的事情你早就知道了。厨房都交给你了，你为什么不说？闺女房里人哪敢管自家母亲房里人呢？咱们家如今已是手停口停，外头一个摊子，厨房一个摊子。哎呀，家里这么多张嘴要吃饭，一大本账簿子，确实不好做。啊，是啊，听说大姑娘房里月钱比旁人多些。我呢，闲着也是闲着，倒不是不能分担一下。那咱们也就省心省事了。老祖宗，您说呢？按我年轻时候的脾气，监守自盗，该戳烂了手轰出去。老太太别撵我，我真的再也不敢了。不荒一秋天，不老一株茶。天落水，鸟吃虫，鸡流飞。心血为冠，心力为盖。茶叶或粗浅，滋味乃春天。粗